无论喺都市也算乡下山区，顶上看得到大轮黄毛的、中轮蓝色工作衫嘅台铁人员，唔惊风雨，无限体抢修，一道无名英雄，一般民众可能冇去注意到。不过，伊哋画家李时茂，伊画嘅主角如系台铁人员。其实，伊自家也是台铁批线人员。李时茂用画笔来记录同事嘅辛苦同奉献精神，也本人讲系劳工画家。下了一整夜的大雨，路边一棵高达40-50公尺的大树就这样横躺在路的中间，将供应桃园乡和宝来的电线压垮。台电人员表示，预计下午3点半就能恢复桃园乡的供电。还没有进入到和平乡，在台八线省道上的龙安桥头路基掏空，电线杆倒下，电力公司冒雨抢修。 风灾过后，台铁铁线维修人员仲会为到天地抢修工程，开通危险同辛苦嘅环境都做些。呢条无名英雄点点嘅付出，除了新闻一摆下有讲到，无万个人要去特别记录。不过有一个画家使热心嘅将安尼嘅工作情形画落来。 按不是抢修嘅事，还未落台字，随时都有可能对高高嘅蔬菜跌落来。台铁基层人员变做突发地外嘅主角，大家抢下上网开天上，拖弯弯白白嘅错步导航，一步一步嘅发作，讲出配天人员高危险行业嘅心酸。台电这工作晚上去修理就白天那是台风那电线杆上爬那么高又风雨又相当危险。 所以我在想，为什么不把台电的那些抢修工作连连辛苦的一面，让它表现出来？李新苗世家就係突發地表界主角之一，到台鐵服務30年，做嘅係鐵線配電工作，所以感受當深。就算佢當時自家也到現場無限，愛同場景搬到花枝上擺，藝術也冇問題。後來是想象。 当初也没有图给你看啊，这样大家在各忙着工作。想象嘅發作，事業未bắt到當上場，係要將同事為民服務嘅過程，同獨到嘅辛苦危險，用無窮快嘅方式傳達。那種畫的東西，就是內在的東西，其實很深層的。你要跟他看圖，看內心的那個水墨的意境又蠻高的。哦，這樣要風雨哦，風雨。 當然，就氣候你就感覺就相當的艱辛的一面了。當到人為依附，而家台鐵基層人員完全沒有按專業嘅畫圖功力。其實早到40萬年前，李時苗國小畢業，就帶人通馬對屏東萬萬來台北拜師學畫圖。 当初家里也蛮贫困的啦，妈妈带着我们嗷嗷待哺的，蛮辛苦的。我想那么小应该出去当学徒啊，有一天出师的话，来帮妈妈改善家庭。做13年出師了後嘅李時苗，是到陶瓷工廠畫工藝化，退伍了後有100個機會進入台鐵，不過佢並冇本受行嘅畫筆停落來。 國家將同事嘅工作情形轉做創作嘅素材，也今年已經開過7擺畫展，畫風漸漸受到肯定。在我們台南區處大家看的就很有特色了，而且長官也來道賀了，說好像以前都沒有的哦，現在真的以前我們。 在去處有展覽啦，他類似那個手工藝啦，他看到我這個畫，真的確有我們台電跟用戶的結合。國家有人安樂佢係勞工畫家，因為我對現在也是在工作嘛，在第一線這樣跑這樣，對自己然後好像。 我倒喜歡說哦，這個，對了，就是
电工啊，电工的创作者了，我还蛮喜欢的啊，自己不敢说还画家了。30年来，李新苗嘅工作就会同天线、天火盾共下，就算已經為60咧，爬天火盾還係當流力。不過安尼嘅工作環境都得較小可氣力，就算天氣涼爽，冇幾久就太寒疲憊。当初我原本很喜欢绘画啦，后来漫画就有一点走下坡嘛，哥哥大嫂鼓励我来考台电。这个是养成班了没有关系了，来服务也没关系了，那就这样考进来很幸运有考上。就像当時入台天嗰份感恩嘅心，李新苗當展示也熱愛呢份條路，呢其中要歡笑，要成就感，要心酸，佫還要萬呢嘅危機。電線都是沒有順路，就是在山區裡面攀山越嶺，有時候爬個杆不小心滑了一跤。剛好安全帶還有掛住了。除了土工體進行搶修，李新苗還是一副嘅修天了，拄到嘅心事事情講也講唔少。有些很溫馨，大部分來做啦，喝個茶啦。有些早期說電會，他好像看我們好像有時候好像要錢去討債這樣有些很不高興對你，但是我們還是要好好跟他講這樣。李新苗也是想唔到天了，呢個時節畫圖嘅才能派上用場，為佢解決問題。可能重聽啦，鄰居也不跟他說話，可是他可能也不識字啊，我去催收過期了，那怎麼辦？人家也不跟他講啊，也找不到他。後來我本身喜歡畫畫，我靈機一動，我在催收單那邊畫一個燈泡，還有一個剪刀，真的那個很有用啊。隔一天他真的是來服務所來哭訴說要跟他剪電了。同客戶嘅互動方式，嘛個樣濃柔，前半李新苗印象深刻嘅，就係8月風災嘅時，參與天力修復工程，前個記錄33點鐘冇曬。在公益大樓那邊沒電嘛當初也是快黃昏的時候，要經過第4天了。我去了，這樣他們走在走廊那邊那個中庭那邊歡呼我去，好像我去送電送電的剎那，電來了，那就覺得蠻有成就感的，而且很欣慰，總算人家有電了。下班了後，李新苗當好用素描同了參加工作情形，暫時記錄也盡做草圖，方便以後完成發作。過3-4年就要退休。以後愛畫乜嘅李新苗已經有想法。第一線的底接者，礦工啦，像水電工啦，那些很多啦，那個底階層要默默耕耘，這邊一天呢賺了不了錢，但很辛苦，有時候差一點，有時候都有危險的意外，那些第一線的小勞工不是坐辦公室這樣，我還繼續幫他呈現。土基層體會勞工嘅辛苦同危險，用畫作記錄風險情形。李新苗嘅畫筆唔愛變下，愛同國下多勞工嘅辛苦故事畫落來。一路係下禮拜嘅客家新聞插枝，感謝大家嘅收看，我哋再會。